记者叶关于新北报道，对于国民党新北市党部主委李甘龙日前表示，选罢法未规定参选者需辞去现职，遭外界质疑偏袒新北市副市长侯友宜。前台北县长周锡玮今早受访时，指李甘龙一直帮某个人说话很奇怪，主委不应该很公正吗？他更说，侯可不可以不需辞职参选，不是李可以决定的，应该是人民决定。周锡玮今被问及李甘龙认为侯友宜不必辞职参选，他表示，我真的不想讲李主委什么，但是我觉得做一个主委不应该很公正吗？周更反问，不必辞职是他指李决定的吗？应该是人民决定才对。周锡玮说，侯友宜会不会参选也是李甘龙替侯讲，所有初选规则也帮侯量身打造，这不是他能不能接受的问题，是所有国民党支持者新北市民能不能接受的问题。他也呼吁李甘龙，作为地方党部主委已露出很多偏袒言论，怎么样让最后初选结果让大家信服，他真的要好好加油。